今天给这台车换一个强生牛头。这是一台6档奔牛拖拉机，原车强生牛头提现在的新式播种机已经提不动了，车主不修了，直接换新的。加注新液压油，开始是机液压油缸升到顶，手柄自动回中立。好了，完工！感谢观看，喜欢的老铁关注一下，免得以后需要找不到我了。